这个世界最不缺的就是随处可见的漂亮妞和随处可见的有钱人。一个人有多好一点也不重要，一个人对你多好才最重要。在这个放荡不羁又充满诱惑的世界里，如果有一个人能给你足够的安全感和忠诚，承担起那份责任，那他一定比这个世界更迷人。